今天吃的，是杨国福的麻辣烫，我自己去买了，然后打包带回来的。我上次好像买了47块钱，然后我今天点完的时候，然后又是47块钱，非常的不服气，然后我又随便加了一点，然后加了9块钱的，所以总共就是56。好了，那我就开始吃啦。好像看着是比上次多一点，然后这个油条也是在店里买的。我上次好像是，吃早饭的时候，然后特地留了2根油条。不行，太满了，我先吃一点掉吧。这个蛋饺都破掉了。这个叫不知道，这是蟹肉类的球吧。就是跟蟹排味道是一样的。紫薯球，这个我特别喜欢吃。然后我加的这个面它叫紫薯面，但是看着差不多。这个紫薯面虽然看着跟普通的面条是差不多的，但是其实它的味道也跟普通面条是一样的。而且我在选菜的时候，然后选了这个面条，边上就有一个人带着他的女儿嘛，然后他就问我这个面条好不好吃，我说我也不知道，我也是第一次吃。然后他就跟他的女儿说，我们也像这个阿姨，不，跟这个姐姐一样，选一样这个面条吧。就是阿姨改口到姐姐改口的特别快，但是其实我当时内心想的是，阿姨就阿姨吧，反正也已经叫习惯了。感觉那个球好像比蟹排要好吃一点。
芝士年糕。这个叫什么？不太清楚。不过感觉跟蟹柳他们是一个家族的。这个豆腐皮。夏天就是坐在空调底下吃饭都能吃出汗。这个是玉米的热狗。怎么感觉都没有菜了？全都是面条。
不是这些面条，我感觉吃那些菜根本吃不饱。这大概就是主食的重要性，因为感觉平时吃零食也吃不饱。好了，那我的晚饭吃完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吧，拜拜。